大家好，今天想说说病毒后遗症啊。那在我们经历过这场疫情之后，很多人都留下了后遗症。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不管你是被感染过，还是被感染过几次，还是你说我是无症感染者，可能我没有被感染过，那么它都有可能在后疫情这个时代对你的身体产生一定的影响。我举个例子啊，就是我婆婆。她在疫情期间呢，确实被感染过好几次，然后，就后来呢，造成她的身体，她总觉得肺部不舒服，然后呢，就是这儿也有毛病，那儿也有那毛病，头也疼，浑身没劲儿，然后总咳嗽，然后有时候还整宿的咳嗽，也睡不着觉。那在这种情况下，她就去看医生了。在英国呢，他们成立了一个叫做，就是处理这种后疫情时代。你可能是有一些后遗症的这样的一个科就这样的一个科。这个科呢，比如说这什么内脏科呀、什么泌尿科呀、妇科呀，各科那科的，对吧？那他专门成立了一个这样的科，就是这样的科，就是来处理后疫情时代，可能是有一些人他有一些后遗症。然后我婆婆呢就去看了。那医生呢就给他也是开一些药呀，但是他总觉得也不是那么的管事儿。那毕竟这是一个就像一个崭新的一个学科一样，对吧？比如说我们说的所有的你的内科、你的外科、你的妇科、你的各种科，它都有很悠久的历史。那你每一个科你到底有什么病，怎么治，可能大家都很有经验。那在英国也是一样，这些医生、这些医院，那对于后疫情时代有一些人留下的这个后遗症，它毕竟是前边没有任何的这些经验的积累，那该怎么给这些人治？这些人都有什么不同的症状，然后也要对症下药。我觉得它是一个，就是在英国这边，它是一个医生和医院也正在慢慢探寻的一个过程。但是就是因为在英国，你要先看病，你就先去你自己家当地的去看这个 GP 嘛，就是你的这个医生。看完了，医生再给你转到。就是我婆婆就被转到了这个后疫情后遗症，所谓处理这种后疫情时代的你出现了后遗症这么的一个医院的一个科，然后医生也在给他尝试用不同的药、不同的解决的办法。但是你看这疫情也都好几年了，他也觉得也并不是那么的管事儿。所以你说疫情对人带给的影响，除了这些经济上的，对吧？对每个国家经济都是一个打击，还有我觉得就是对人们身体健康上的。今天先不说对人的精神和心理健康产生的这种创伤和影响，今天就说实打实的身体的这些影响，很多人都在后疫情时代有了这个后遗症。我自己啊，我说一下我自己的经历。我自己呢是在疫情期间，因为在英国这边，我整个疫情期间都是在英国这边的，它没有说像国内一样天天，无论你是夏日这种40度的高温，还是刮着呼呼的西北风，你都要去排队去做核酸。英国这边做核酸它不是一个强制性的，但是有的人呢还会去自觉的去做核酸，尤其是比如说你发现你周围人有人被感染了，那么呢政府就给你发那个你自己在家可以自测核酸那个盒，一盒一盒的那个，然后也都是免费领的。那我们呢在家，就比如说圣诞节的时候想去看一下老人，那就先自己检测一下，看你有没有被感染，你别自己的携带病毒把老人给传染上了。所以大家都是自愿的一种去做这种检测的。我在做过的所有的检测当中，从来就是检测都是没事儿，就从来没有被阳过。但是呢，因为这边不是天天强制性的让你去做核酸啊，这边都是自觉性的，我也不可能在疫情这个哩哩啦啦这么长时间天天去做核酸，所以我并没有天天做。但是在我做过的这些核酸里边，就是我自觉自愿做的，是没有被感染的。但是这并不代表我可能是一个无症感染者，可能感染了没有什么症状，或者也是可能是感染了赶巧那阵子我没有做核酸，这个我都不知道。但是呢，这个疫情下来对我的一个影响就是我的一个后遗症，就是我说话时间长了，这个嗓子就根本就受不了。那对我的影响其实挺大的，因为我就靠嗓子吃饭的，我平时要说很多的话，然后现在还做自媒体，对吧？嗓子是很重要的一个身体部分。
除此之外呢，就是只要是在冬天的时候一感冒，这个嗓子就跟有人拿一个小刀在这给我拉我的嗓子一样，浑身就是嗓子非常疼，然后非常的干。我觉得整个和你这个肺呀、呼吸系统还是有一定的关系的。所以这个疫情，我觉得对于你整个的呼吸系统、肺确实是有一定的影响的。那对于我的影响就是，只要是冬天我一被传染一感冒，我就是非常难好，就哩哩啦啦得小3、4周才好。然后我之前的视频我就说过，我这人特别不喜欢吃药，对吧？我每次都是硬扛，就真的是硬扛下来的。然后但是以前可能就是感冒，就是没2天，撑死了1、2周吧。但是就疫情之后，我只要是在一被感染，就是比如说就是一普通的感冒病毒，没有3、4个星期好不了，然后还都特难受，然后晚上就一直在咳嗽，一直在咳嗽，真的就晚上有时候长久的咳嗽，嗓子也特别疼。这是对我的后遗症，我之前绝对不是这样的。那自从我做视频以来，也很多人就说就是感觉你这个嗓子就是有一点问题。我觉得这个就是病毒对我的影响，对我的后遗症。那其实你说这找谁说理去？对每一个人或多或少对你的身体，无论你身体本身对你的精神、对你的心理产生这些影响，那谁来负这个责任呢？对吧？所以这个就是很难说的一点。如果这个世界上就是很多秘密，可能在你死之前你都不知道，这个世界也不会公开。那么在最后的最后，那是如果这个病毒的真相和秘密最终被揭开的话，我觉得真的没有人能负起这个责任，因为这个责任太大了。实际上很多的人我相信都和我一样患了这个病毒这个后遗症，对你的身体肯定是产生一定的影响的。那么我们找谁说理去，对吧？行了，朋友们，你们有没有什么病毒后遗症呢？也欢迎分享，我们下期再见，拜拜。